都说 no 作 no die， 偏偏国民党就特别爱折腾。本来2024年选举形势一片大好，但是非鼓捣一个所谓的大局条款，人为制造党内不团结。先来说说什么是大局条款。2024年台湾地区不仅要选出领导人，同时还要选出立委。按照规划，国民党准备在3月8日中常会通过2024年立委提名特别办法。为了让本党籍民选公职席位最大化，国民党中央构想在初选办法中纳入大局条款，就是在初选中测试仿专门槛。如果挑战者与现任立委都达标，党中央将提名现任参选；如果没有现任立委者，则优先提名无民选公职者。说老实话，国民党这么做有一定道理。去年年底，一些刚连任的县市议员纷纷表态有意转战立委，而他一旦当选立委，就要请辞县市议员，等于让国民党在县市议会少一席议员，甚至丧失人数优势，所以才想出这么一个大局条款。但与此同时，也肯定造成党内不和谐。果然，不少人19日都表态反对。国民党台北市议员徐巧芯喊出世代交替后，日前宣布投入2024立委初选，随后多名现任议员也表态有意挑战。我真的好想问，我的所有努力真的对你们来说这么刺眼吗？大局条款的消息曝光后，徐巧芯忍不住在脸书说，这几天因为追民进党主席赖清德亲信陈宗彦招妓丑闻，他几乎没怎么睡觉，凌晨1点还在开直播，就是希望帮国民党争取2024，努力揭露民进党的问题。可是今天我才知道我这么傻，我在忙这件事情的时候，原来大家在讨论的事情是这些。他坦言，这就好像自己在外努力打拼，回家却被家暴。徐巧芯透露，已给党主席朱立伦传信息，他要的不多，只想要公平参加初选的机会。国民党战神罗志强请辞台北市议员后，又失去参选桃园市长的机会，目前属于无业状态。他19日在脸书表示，他已决定参选台北市大安区立委。大局条款对他来说等于减少竞争对手，可以说是得利者，但他也反对。罗志强直言，该条款或许有关考虑的出发点，却对徐巧芯等已表态参选立委的市议员不公平。媒体人张宇宣称，国民党主席朱立伦日前针对2024年台湾地区领导人提名以大局为重，呼吁全体党员，结果马上爆出了大局条款。大局为重这4个字已成为既得利益者在毫无正当性的情况下逼迫他人牺牲与忍让的借口。按照这个逻辑，为求县市长的最大化，台湾地区领导人人选是否也以现在无职位者优先？他质问道。国民党二零